大家好，大家观看我的桃李老师会出现静音的问题，所以我在西瓜视频保存了几个老原声，听不见声音，你音量调节不是静音的，就来看这期视频。一共展示视频：桃李语文老师34、57、58、59、34。今天决定跟我的分身一起去打败老师，看到老师家了，不对他怎么没了？刚才我造了一支分身军团，他们是老师的敌人。前面那扇门，我只要一摩擦就到密室了。什么？我们可不信！看好了，这就是我亲手造的别致的密室——棺材密室。好的，我下来了，把密室的门关上。老师来的时候，超市盲袋这是我的梦，其实是密室。这里有假方块，要跳过去，要不然就会掉进陷阱里。今天我要召唤一大堆分身出来打败那臭小子。我一次性能召唤那么多，对付小子足够了。今天也要100%抓到小子，如果没有抓到，我倒立吃席。这可是你说的，那边那个应该是小子的密室。分身们，你们信不信我只要跨越这个门就能过去了？我们都不信耶，那就你们给我看好了。今天我们要一起抓到小子，就是这扇门啊！知道了，这是他小子的密室，整体配置的呀。不过怎么看起来好像是一座墓穴，上面还写着“小子，难道是密室？”不对，我已经感觉到了，这里有正在玩电脑的玩家。臭小子，找到你了！老师，别过来！我偏要，完了是陷阱。这是老师的惨叫声。这个老师才能开那辆叮叮车，我直接飞过去。虽然我没有翅膀，但是我一会儿就会上去。我上来了，沿着叮叮车的轨道走，找到陷阱边缘。这就是给老师留的陷阱，就在旁边玩迷你世界。一会儿这个叮叮车直接触碰到压力板，直接爆炸，嗝屁！好气哦，哪里都是陷阱。有一个箱子，是一辆叮叮车，还算这小子有点良心。玛卡巴卡阿卡瓦卡米卡巴卡玛卡巴卡阿巴雅卡伊卡阿卡。爆炸了，我得赶紧跑。我是时候回家了，在家里玩一会儿迷你世界。我到了，这就是我跟亲朋好友的房子。把电脑先开着，不对，这个姿势不对。拿出我的弓箭，这样才对吗？57。好无聊，去看看老师在干嘛。原来在检查作业呢。我的天，太厉害了吧！不行，赶快去密室。估计是老师已经恨我到天涯海角了。这里就是我的密室了。这幅画不能蹭，蹭了直接被炸药送命。这随手关门，后面还有海默呢。这些陷阱估计已经够他喝一壶的了。同时，这个黑色方块下面也是陷阱。我们来到这里，赌上石头，玩会迷你世界。老师的惨叫声永远不绝于耳。这小子真的是气死我了！我就换个皮肤，他也得认出了我。由于臭小子干扰我批作业，他这周的语文作业翻30倍。这里就是那臭小子的密室，这里的随手关门我是非常拿手。完蛋了！大意了，海某居然又换大招了。这里一看就是陷阱啊！逮到他，我要给他办席。我过去画看看。完蛋了，不要爆炸，是哑的哑的。这炸弹差点把我耳聋了。我的下一个密室就在那个空间站里面，
我还放了陷阱，在这里玩迷你世界天衣无缝。往后一点吧，要不然电脑就掉进岩浆里了。这小子真是太可恶了，真没想到这里是一个密道，小子肯定跑了。还好我拥有雷达，找到臭小子的位置了。好啊，你居然在我面前玩，有本事你过来！可恶，那我就成全你。你3天不打上房揭瓦，完了又是陷阱。不好，听这声音，应该是老师中了我的陷阱。在结束前给他留一个小惊喜。好了，他根本过不来，玩会迷你世界。电脑的声音，赶快过去！可恶啊，这居然又是……呵呵，你抓我，这就是下场。找个地方玩迷你世界，绝对不会被老师发现。58，可算把你小子给抓住了。为了抓你，我可是煞费苦心。老师不要啊，求求你快放我出去，今后一定好好学习。这次我还黑你家哥哥。全民制作人们，大家好，我是练习时长2年半的个人练习生蔡徐坤。老师，我警告你，再黑我家哥哥，你就完了。哟，你这小子还想斗过我？你跑不了和尚跑不了庙，你逃到哪里，我都能把你抓住。老师，有你哭的时候，让老师遭雷劈的滋味。哈哈，在我的陷阱面前，还是不堪一击。这围栏是日本做的吗？我的维度镐轻轻一敲就完事了。就是现在，把我的电脑拿走，趁着老师还没复活，小心点，在离开的地方有一个陷阱。当老师看见前方有一幅画，就会蹭，然后被炸药桶炸飞灵魂。前面虽然基岩，我过不去，但是我的维度镐子有很大的用处。别忘了，这里也有一个小陷阱。完了，我踩上去了，没事，根本炸不死我。我说嘛，别忘了前面的随手关门也是陷阱。前面的随手关门一旦过去，就会被海默制裁。玩会迷你世界。这小子居然趁我复活，一下子就跑了。我站着就突然被雷劈了，我一下子就被电没了。前面还有几幅画，过去完了是陷阱。大意了，没想到这还让我原地去世了。压力板给你全部拆了。我们过去这幅画，完了是炸药，总感觉我的魂魄飘出来了。我的天，我的命还挺大，应该叫我超能先生才对。刚才垫了一些石头可以上去了，果然这里有陷阱要坑我。海默，你他妈的太傻！计划又成功了。刚才我不小心黑老师家哥哥。你干嘛？哎呦，这里面全部都是我的分身，老师肯定还在分辨哪个是真正的我。破开这里的方块，玩会迷你世界。别忘了，在结束前还得给他留一个小陷阱。我好像得到了一件宝贝，原来是可以挖掘基岩的维度镐。这真的挖开了，刚才我又被陷阱坑了，真是可恶。把这里挖开看看，通道开启了，赶快走。不对，我的天呐，怎么这么多小子？老师，别打我！我不玩了，还是抓住小子要紧。没想到这里是一个新的密室，完蛋了，有陷阱！不好听，这声音应该是老师中了我的陷阱。赶紧回家，要不然老师又要抓住我了。59，在这个世界上行走了1天1夜，终于到家了。现在就把我的秘密基地生成出来，
老师发现我了，我还有出路。这就是我的秘密基地了。麻雀虽小，五脏俱全。老师想抓到我还有一段时间，先来迷你世界泉水联机。好像有一栋房子，但是电脑的声音，没错，肯定是臭小子打开电脑开始玩了。小子，快开门！我是你可爱的老师，别装了，臭小子，我都听见你电脑了。敲门。不好，肯定是老师来了。老师又换皮肤了。收拾完电脑走，赶紧去密室。这话蹭了直接嗝屁。糟糕了，我那把还在泉水里挂机，赶紧停止挂机，要不然被举报。小子竟然不给我开门，那我只能自己开了。小子跑得还挺快的，刚才我还看见他来着，说明小子这里一定有密室。我下来了，这里好像没有什么机关，只有一幅画。蹭一蹭，他嗝屁了，真是此地不宜久留。这里有一个弹簧，可以上去。我到上面来了，前面那个黑方块是我给老师准备的陷阱，顶下全部都是暖气水，能喝到蒸发的那种。过来，赶紧重新取消挂机。可恶的陷阱！给你全部挖了，原来路在这里，赶紧走。挖开这里了，这里有一个弹簧上去。臭小子，我看到你了。老师，你有本事给我过来！臭小子，你敢给我顶嘴，你完了，你完了！来呀，来打我呀！气死我了，还贬低我一句。我操，曾贬我了。老虎不发威，你当我是病猫？让老师喝一喝暖气水。老师嗝屁了，这里的随手关门是一个陷阱，左边的基岩才是正确通道。挖开这里了，赶紧堵上去。老师很快就复活了。泉水的战斗仅仅只剩1分钟了，赶紧的。气死我了！这小子竟然请我喝暖气水。这里的随手关门我很拿手，这里就不用说了。这是基岩，我根本挖不动。这随手关门应该通密室，赶紧全部打开。吓死我了！是海默肖恩，哈哈，他掉下去了。你他妈的看什么啊？出来单挑啊！你以为我找你啊？单挑啊！哈哈，就海默这暴脾气是不好惹的。有一辆叮叮车，开回家玩迷你世界。玛卡巴卡阿卡瓦卡米卡玛卡玛卡巴卡阿巴雅卡伊卡阿卡哦，hamdan阿卡胖咿呀哟。